3号，马天宇在微博晒出一组图片，并配文新去处 KTV 唱了会儿。照片中马天宇在机场的 KTV 嗨唱成都，心情大好，粉丝们纷纷表示能不能把口罩摘下来想看全脸。马天宇幽默自侃，自己戴口罩唱歌是因为没实力，唱得难听怕别人看到，想到当年红遍大半个中国的那首该死的温柔，天宇此言真的是太谦虚了。芒果的新闻，期待今年马天宇能够举行个人演唱会呀。报道。